你的鱼缸是不是也存在这样的问题呢？插线板上永远是乱糟糟一团，打算清理一下过滤筒，可是要扒好几次才能找到是哪根。那这包东西就能解决你的小烦恼。这个其实对于爱整理的同学来说并不陌生，就是一些带标牌的扎袋，只不过上面印刷了一些水族设备的名称。一些玩海缸的同学呢，应该也都用过。这一套呢有16个，有3个蓝色标注的是鱼缸灯1、鱼缸灯2和补光灯，3个黄色标注的是加热棒、风扇、杀菌灯。有10个白色，其中有6个呢标注的是水泵、过滤筒、造浪、气泵、补水器和油膜器，其余4个是空白的，你可以自己编辑，找一根记号笔直接写上就可以。这个我想用来标记背景灯板，直接写背板，稍微晃一下就擦不掉了。肯定有很多朋友会觉得这个东西没必要，我就一个鱼缸，我自己记都记得住。可是你总有外出的时候吧？像我们的草缸呢还好点，外出时间短的话也不会有什么问题。而海缸的话就难说了，尤其是氮分，平时在家没什么事儿，一出门就爆冲。而家里人虽然天天看你玩，但丝毫不懂是什么意思。你让他拔掉氮分呢，他有可能给你拔掉水泵。所以有时候标注一下呢，不光是为了自己，也是为了方便他人。而方便他人的同时呢，就是为了你的鱼缸更加安全。不过光标注的话，也达不到整洁的目的，有时间我得收拾一下了。